大家好，我是 CC。前2集分享的都是低层次，第3集带来中高层次技术的发型。我们来看图分析发型特征：一、发型整体层次呈现自然柔和状态，没有明显重量痕迹；二、层次面的切口细腻，过渡非常均匀；三、它具有前高后低的内外轮廓效果；四、流向随着头型弧度。好，接下来开始裁剪。好，我们来分区，我们先将前后区域分开，分出侧中线。这耳后的位置，我们都前后区域。侧中线分开之后，我们后区发际线以上2-3公分左右，向后前高后低，后面分的高度是在枕骨以上1公分到2公分左右，上下区域分开。好，这样分区就分好了，一个侧中线。后面这里向上2-3公分，分到枕骨点以上1-2公分，斜向后分一个圆弧度，上下区域分开。先去修剪下区，下区我们修剪斜向前的轻堆积层次，长度选择控制在6到7公分左右，角度提拉不超过水平。好，开始修剪。我们先将头尾微微的向前倾。这里注意，一是角度控制，二是我们长度的设定。低于水平提拉，大概是在60度左右的一个角度，长度选择在6公分到7公分左右。切口依然保持上长下短。这样去看，长度落下来依然是发际线以下5公分、6公分，上面长度是6公分到7公分左右。好，这样看长度没问题。继续斜向前去划分，以上一片为引导。注意，这个发片的靠位是在2片之间，不要去带到我们中心线的地方，不然外侧会放长过多。来，继续向前去修剪第3片。这个时候你可以把头发夹在你的前侧，为了好去操作。我们找到第2片长度，以第2片长度为引导。我们3片剪完之后，可以去观察一下我们的层次以及底线的形状，没有问题。继续，得到一个比较柔和的一个状态，不会看到很明显的重量。好，转角外侧依然保持每一片分的厚度是一致的。我们以转角这个片长度为引导，将发片我们向后去带到转角这一片，以它为引导，我们这样去修剪。因为发际线的高低问题，底线轮廓也会随着发际线轮廓形状开始慢慢的向上去走。下一片，找到上一片为引导，带向上一片。好，来到最后一片，我们再以上一片为引导，不要将发片都带至转角，我们只需要一片，靠一片就可以了。剪到外侧你会发现它会呈现纯去除的状态。好，那么当层次都剪完之后，我们将底线进行一个前高后低的设定。
向前去做梳理，以前面短的长度为引导，都向前做梳理。向前去看一下，得到前高后低的一个底线轮廓状态。从侧面去看，微微的一点点的重量，一个轻堆积层次，底线前高后低。另外一侧同样注意细节，先将方向输出来之后，注意在第一片去起引导，不要分太厚，分薄一点。这个我在每一集我都有去强调这个细节，只有这样你才可以很好的去把左右两侧做的尽量是一致的。好，第一片同样我们分的薄一点点，注意角度提拉同样是不超过水平，我们找到这个长度，另外这个长度以它为引导。OK， 底线长度也是一样，连接。好。剪完第一片，你需要去观察底线的形状落点，左右两侧是一样的，发现长了可以去做调整。下一片分斜线，把片拉出来，保持在两片之间原位的状态。来，下一片。好，平行连接。同样，每剪完一片都需要去观察。继续。剪右侧，你分的发片可以稍微的细腻一点点，因为斜向前的方式剪右侧，本来就会容易出现偏差。可以放慢你的速度，可以边剪边去观察，这些都是方式，可以把左右两侧尽量剪得一致。还有我们的站位，尽量不要靠中间去站，因为我们是左手拉发片。关于剪右侧怎么可以把左右两侧尽量剪得一致，我们在第一期的视频以及跟各位去分享过。我们的站位、我们的提拉等等这些方式，最主要的还是要细心还是要细心。来，我们可以把外侧这个头发放到前面夹起来，这样方便我们去操作。转角外侧，我们将拉到转角，以转角的长度为引导，以转角长度为引导。剪完之后，它会随着发际线的形状由高到低，随着底线轮廓也是由高到低。最后两片。不要将头发都完全的向后带，不然外侧会过长。我不需要外侧放长太多头发。来，再靠向上一片。所以说它是转角外侧带至转角，下一片靠向上一片，下一片靠向上一片，去完成转角外侧的靠位。好，之后再把底线这个长度去抹掉。你可以用手夹的方式向前要向前这样去梳，有些不干净的我们这样去抹掉，向前去梳，它有点像向前的滑 C 手法，这样可以把底线剪得更干净。但是这个底线依然不是剪得过多，如果说切得过多的话，那我们去剪这个轻堆积层次就没有意义了只有磨一点点，它依然还可以保留住这种柔和感。
剪完之后，注意我们再将转角外侧的头发向上去做提拉，把这个形状的角去抹圆，这里不要放长，但是要保留住底线的长度，不要剪到。在这里进行角度提升，这会抹掉大概1公分啊，大概1公分左右的长度。底线长度保留住啊，要保留住。好，这一侧也是一样，底线长度保留住，这里会抹掉大概1公分左右的长度，这个叫向上去角。向上去角。好，这样我们下区就已经完成了。你依然需要去观察两边的对称度，两边的层次落点是一致的。好，没有问题。来到后部的上区，我们将后区从发旋开始进行定点放射的划分方式，均匀去划分每一个发片。长度我们以下区长度为引导，角度提升，垂直头皮，注意剪切口的形状微微的上长下短。先从后头部的中心开始，找到下区长度，以它为引导，剪切口的形状微微的上长下短，切口走圆。来，我们去观察，切口走圆。来，继续放射去划分每一个发片。我们以上一片长度为引导，注意发片的靠位保持原位，原位去提拉，依然可以得到后头部的自然的弧度。来，顺着梳顺，找到原位，依然都是跟下区去进行连接，角度逐渐提升，逐渐去提升。要很清晰的看到你的发片的剪切口。最后一片，另外一侧同样采用了放射的分分方式，找到下面长度，提拉角度都始终保持跟地面保持平行。边剪边去转动，我们人体的站位也要跟随头型去转动。好，后区得到一个像头型弧度一样自然的圆润，后区都是放射去划分每一个发片，都是平行去提拉，切口微微的上长下短，一个轻头肌层次，圆弧度都是原位去做。
所有整理从侧面、从后面去看都是圆润的。接下来开始修剪前屈。前屈，我们都头发向前去梳。注意梳的时候呢，我们把后屈头发分到前屈一部分，去做引导，纵向的去分线。先分出一部分，我们以后屈长度，以它为引导，垂直向上去做梳理，会抹掉后屈这里一点点角，一直向前。梳至垂直头皮拉出来。看一下，刘海长的落点大概是在鼻尖左右，在鼻尖左右长度就可以了。纵向的去划分发片，原位去做提拉。随着发际线慢慢开始朝下有一个刘海轮廓，一直修剪到第3片，也就是我们的转角的地方。我们找到第2片为引导，都是原位，以第2片为引导。来，继续。刘海慢慢的开始会换长，垂直向上，切口也是圆形。下一片，找到第2片长度，你想要把整个切口剪得圆了，要多梳理几遍，多去移动，一刀是剪不圆的。这一边同样也是分为3片，一直剪到退化点，也就是转角这里停下来。靠位都是原位。来，这边刘海也是一样，随着发际线开始慢慢的被放长了。退化点向后，我们以它长度为引导，向后去分。
减去除层次，都是原位去减，一直修剪到我们的后区。以转角长度为引导，减去除，向后修剪到后区，一直跟后区这里去衔接上。可以横向的去检查一下，它是衔接起来的。我们以后区底线长度这里为引导，角度45度提升，拿掉，跟刘海长度去做连接，上下去检查一下，没有问题，可以把这个角这里去抹掉，都在这降低，再去抹一个内角。再向上去延伸，检查过渡一下，没有问题。这样前后区域就连接了，包括边角也不会太长，最终长度还是在饽饽这样一个长度，只不过整体的量感发生了变化。用手去拨动，它会更加的轻盈啊。头顶头发还是最长的啊，覆盖下来。因为这个头发我们剪的层次会有点偏高，所以再去做吹风一定要注意，所有的风都是要朝下把它给吹服帖，不要朝上去吹，不然会吹得很蓬松。都朝下去压贴啊，开始进行吹风，左右去拨发根、拨发干，跟前面几个头发是一样的去吹就可以了。都朝下去吹。好，头发自然吹顺之后，我们看到整个头发的一个整体状态，前高后低的外轮廓，刘海向后的流向，以及呢带点一点点的重量的弧度。这个头发的修饰过程当中，我们把切口做一个点剪，以及底线看到这边厚实的地方，以及边角特别厚的地方，以及耳上多去做一些去亮，让它挂耳之后不要太过于的厚，太过于的臃肿。好，底线地方呢，我们可以用梳子垫起来，看到这些表面的切口，我们去进行一个点剪。快速的把一个面点揉，底线地方也是一样，不要去破坏底线的一个形状。我们剪刀、垂直进刀进去，把底线给点揉一点点，再次的做柔和，一定要还原我们的切口去做。手去拨动，去观察我们的一个切口的细腻度，再去观察有没有特别明显的痕迹，去做一个调整。修饰环节也是一个检查的环节，检查你的结构的精准度，
检查你切口的细腻度，也是一个很好的审视的过程。好，手去拨动看一下，没太大问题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因为头顶呢是向上去带的，这边去做点检也是一样，拉起来。整个切口都是一样，拉起来。去做出一点内部的空间。手去拨动，去观察你所修饰的细腻度，在边角特别厚的地方，以及在耳上这些地方，多做内部的空间。注意，这个手法在表面是不允许的，只允许在里面去做。边角、耳上、耳后去做。你要边去做的时候呢，边去拨动，去观察，不要去破坏原有的一个轮廓状态。再分开，我们在耳上跟耳后这个地方再去划一下。我们从发中进刀到发梢这里停下来。再去吹风的时候呢，不要把这个头带角度去吹，整个都顺着。可以允许在发梢地方去做左右流向，比如说边角向后带，向前飘。刘海向前带，向后飘，其余发梢我们带顺就可以了，可以微微带一点点弧度，但是不能角度过大。接下来开始吹风。好，我们第3款的作品呢就已经完成了。那我们注意看一下这个头发的要点。首先，这个发型看着一定不能看出很明显的重量痕迹，整个都是圆润轻柔的。二呢，它整个切口的过渡都是非常自然细腻。那么它外形的形状是前高后低，前面到鼻尖，侧屈到嘴巴，后屈呢是到下巴与肩之间，形成一个前短后长的圆形轮廓。那么整个流向也是随着头型的弧度由前向后去走。好，那么我们这一期的分享就到此结束，我们下一期见，拜拜。